我只想证明自己。如今这个社会没钱谁能看得起你，生活中的压力它被我化作动力，混了好几年我仍然没有半点出息，感情上的失意它被我看作激励，山盟海誓的爱情它算个什么东西，不想再失去我继续努力，可是我得到的还是他妈的一败涂地。我再一次的激情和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的又是迎头痛击，当我往前追的时候我会把脉抓得更紧，痛苦的满足了还要继续装傻，我的